1950年，美国新墨西哥州造原子弹的洛斯阿拉莫斯实验室里，几位大牛科学家在食堂吃午饭，他们聊起了外星人、超光速、生命起源的种种问题。突然，被誉为原子能之父的物理学家恩里克·费米问了大家一个问题：如果银河系存在先进文明，他们在哪里呢？所有人都静默了。这些人都是大科学家，马上就跟上了费米的思路。这是一个思想实验。我们假设银河系有一个可以进行星际探索的文明，他们能以1/10的光速飞行。银河系的直径大约是10万到18万光年，也就是说，横穿银河系最多需要180万年。假设这个文明开始向银河系殖民，他们先向银河系的4条悬臂各发射1艘飞船，然后以4艘飞船的目的地为中心，开始向全银河系探索。这样算起来，最多200万年的时间里，银河系所有的恒星系里应该都有这个文明的飞船。200万年的时间，在整个宇宙的生命史中就是一瞬间。只要有一个银河系的文明比人类提前了200万年到达星际旅行的状态，他们早就该占领地球了。但是费米提出了惊天疑问：这些外星人在哪里呢？时间来到1963年，苏联普希诺射电天文台一项秘密的工作正在进行。苏联人利用当时最先进的射电望远镜寻找外星文明。很快，31岁的天文学家卡尔达肖夫就发现了一个神秘信号，信号来自飞马座方向。这个被称为 CTA-102的射电波强度会随着时间的变化而变化，而且在米波段有异常强的辐射。随着研究深入，卡尔达肖夫发现宇宙里还有很多这种信号源，这怎么可能呢？宇宙中怎么会有忽强忽弱、随着时间起伏的信号呢？卡尔达肖夫认为，这些信号可能是高度发达的外星文明向其他文明传送的信息。CTA-102距离地球有82亿光年，这么远的距离都能把信号传过来，这是多么恐怖的力量啊！卡尔达肖夫立刻着手对文明能够使用的能源量级进行计算。如果一个文明的科技能够利用它所在行星的所有能量，比如地球人能够利用地球的所有能量，这就称为1型文明。一个行星的全部能量大约为10的16次方瓦。如果一个文明能够利用母星所围绕恒星的所有能量，比如地球人能够利用太阳的所有能量，这就称为2型文明。恒星的能量大约为10的26次方瓦。如果一个文明能够利用它所处星系的所有能量，比如地球人能够利用全银河系的能量，就称为3型文明。而一个星系的能量大约为10的36次方瓦。这个分类非常有想象力，科学界立刻就采用了这个假说。这种度量文明层次的假说就称为卡尔达肖夫指数。卡尔达肖夫观测的 CTA-102到底是什么呢？它不是外星文明，而是星系中心的巨大黑洞。黑洞在吞噬周围的气体和尘埃物质，发出巨大的能量，产生的光比自身星系所有恒星发出的光芒都亮。天文学家给这种宇宙奇观起了个名字，称为类星体。科学家估算，以现阶段人类的发展速度，不出100年，人类就能达到1型文明。接下来1000年内，人类就能达到2型文明。再用2000年的时间，就可以达到3型文明。3000年后，人类就能完全利用银河系的能量，这是多么恐怖的力量！在那个时候，宇宙飞船的速度就不止1/10的光速了，应该无限的接近光速。这样看来，占领整个银河系的时间就会比费米那个时代设想的大大缩短。从现在起，不出20万年，人类就能够占领全部银河系。如果银河系中有一个文明比地球早20万年到达1型文明，他们就应该遍布银河系了。费米的疑问仍在继续，那些外星人到底在哪里呢？
时间来到1996年8月，美国经济学家罗宾·汉森在个人博客上写下了一篇极具想象力的科学文章，称为大过滤器。汉森提出，目前在可观测宇宙中找不到任何地外文明，有这样一种可能，就是智慧生命出现的几率很低。汉森以地球为例，星际文明出现要经历9个重要的阶段。第一步，有合适的恒星系统和宜居行星。大约46亿年前，一团分子云坍缩，我们的太阳诞生。其后数千万年时间里，地球逐步聚集，分化成核，形成一颗行星。第二步，出现可自我复制的分子。约40到42亿年前，在地球上出现了 RNA 分子。RNA 有遗传信息储存的功能，这是已知的最古老的生命痕迹。第三步，大约在38至41亿年前，简单的原核单细胞生命出现了，那就是细菌和古菌。细菌和古菌最初是厌氧生物，因为当时地球上没有氧气。大约在30到35亿年前，一种能够进行光合作用的蓝细菌进化出来了。蓝细菌一点一点地释放出氧气，经过了绝对漫长的10亿年时光，蓝细菌终于改变了大气结构。这一阶段被称为大氧化事件。大氧化事件是生命演化史的分水岭，这是一次能量革命，因为有氧呼吸的能量效率是无氧发酵的18倍，细胞可以支持更复杂的结构和代谢，这就为进入第4步创造了条件，复杂的真核单细胞生命出现了。稳定的氧气供应就像是能量代谢的大电池，可以使细胞的体积增大1000倍以上。大约在18到21亿年前，古菌的祖先吞噬了细菌祖先，从而诞生了最早的真核单细胞生物。这一支后来分化出了包括动物、真菌在内的生物。部分真核生物吞噬了蓝细菌，蓝细菌可以进行光合作用，就演化成叶绿体。这一类真核生物最初以藻类的形式存在，后来一部分演化成了今天的植物。从原核细胞进化到真核细胞，又用了3至6亿年的时光。第5步，有性生殖。大约在18到16亿年前，随着细胞代谢更旺盛，氧气的副作用越来越大，氧化增加了 DNA 损伤的风险，抗氧化成为了大问题，这就促进了有性生殖的进化。有性生殖可以让不同的基因混合，受损基因就有机会被健康的基因替换。基因重组带来了更高的遗传多样性，提高了生物在复杂环境变化中的适应能力。第6步，多细胞生命出现。过去都是单细胞生物，细胞死了就等于生物整个的个体灭亡了。大约12到16亿年前，多细胞生物进化出来了。即便部分细胞死亡，多细胞生物仍然能够存活。不同细胞可以执行不同的任务，比如运动、摄食、繁殖、防御，整体的生存能力大大提高。大约在6到8亿年前，大型复杂的多细胞生物群落出现了，那就是艾迪卡拉生物群。第7步，会使用工具的智慧生物出现。距今330万年前，南方古猿最先开始使用工具，它们是人属的直接或旁系祖先群。著名的化石 Lucy 被认为是人属可能的祖先之一。最后，文明的承载者人类出现了。第8步，有星际殖民潜力的文明。大约在400年前，伽利略、牛顿时代，人类开始系统化地理解天体力学、物理定律，现代科学革命产生了。1957年，苏联发射了第1颗人造卫星斯普特尼克1号，标志着人类进入太空时代。下一步就是最后一步，星际殖民。在不远的未来，人类将踏入深空，在其他的星球上居住。以上就是汉森分类星际文明经历的9个阶段。汉森将这9部曲称为大过滤器。为什么叫大过滤器呢？因为任何一步没有完成，都有可能把星际文明给过滤掉。大家回想一下第3步，大氧化事件，一个一个微小的蓝菌释放出的氧气，用了大概10亿年的时间，将偌大的地球变成了一个氧化的地球。从人类的视角看，10亿年的时间几乎等于整个地球历史的1/4啊！
这个过程漫长和艰难的令人震撼。根据大过滤器理论，这可能就是外星人至今没有来到地球的原因。如果第8步之前就被过滤掉了，说明生命演化到人类现在的阶段是一个奇迹，文明的出现是一个极低概率的事件。那么人类已经跨越了几乎所有关卡，我们可能是宇宙中极少能走到今天的文明。但是还有一种细思极恐的情况，称为后过滤器时代，就是宇宙中有很多文明都走到了第8步，那为什么我们没有发现他们的信息呢？说明当文明发展到这个阶段的时候，必然伴随着巨大的危险，比如核战争、失控的人工智能、气候环境崩溃等等。当智慧物种的思想认知无法与科技相匹配时，文明就会毁灭。如果是这种情况，那么大概率人类文明在不远的未来也会毁灭。大过滤器理论虽然是一个思想实验，但是蕴含着深刻的哲学道理。在宇宙尺度上，一个文明发展到第8步的窗口期可能极短，人类当前的历史阶段也许只有几百年甚至几十年。一旦我们走错了路，就可能永远消失。如果智慧文明在宇宙中凤毛麟角，那人类文明就太珍贵了。我们千万不要自我毁灭，一定要活下去，是为了让整个宇宙不至于永远沉寂。前面讲的这些理论，有很多朋友都听过了。下面呢，就要进入到今天这期节目最烧脑的部分。最后的部分也是我自己的思考，是全互联网上从来没有出现过的概念。还是节目标题的那个问题，外星文明到底在哪儿呢？大家都知道，我们的宇宙有一个铁律，那就是热力学第2定律，也称为熵增定律。熵是描述系统混乱程度的物理量，一个孤立系统的熵总是会增加，而这个系统最终会因为没有任何可用的能量来做功，而进入到死寂的状态。生命是宇宙中的一个艺术，生命的出现是一个熵减的过程。看看我们的地球，大部分地区生机勃勃，完全是一副有序的状态。当然，这种有序来自太阳的能量，地球的局部有序是以更大的宇宙熵增为代价的。雪花结晶、大气中的闪电、海洋上的飓风，这些都是自发形成的有序状态。但是生命不一样，植物通过光合作用稳定生长，蜜蜂建起了精美的6格形蜂巢，人体细胞通过新陈代谢与自我修复维持生存，这是主动的有序。量子力学的创始人之一薛定谔曾经说过，生命以负熵为实，说明生命本身就是熵减的。生命还有另外一大特点，就是它能够制造有序。人类发明汽车作为代步工具，制造卫星上天，并且建筑了文明集大成的标志城市。这些局部熵减现象并非是自发形成的，是生命利用信息处理能力创造出来的，它们是生命负熵活动的延伸。可以说，文明的目标就是在局部创造熵减的过程。假设有这样一个文明，他们已经完全实现了能量控制，能够利用和回收任何形式的能量，甚至可以从真空场中提取能量，他们就不再受限于行星资源或恒星寿命的限制。由于他们已经解决了所有生存和资源问题，他们不再有向外扩张、殖民新世界的动机。那么，有没有这样一种可能，外星文明的缺席不是因为宇宙中没有其他生命，而是因为那些生命已经进化到了一个我们完全无法想象的存在，他们不需要与外界进行物理互动和交流。我称这样的文明为零熵文明。让我们继续假设，如果一个超级文明在他们可以完全利用行星资源的时候就到达了零熵文明，那么他们就用不着进一步去开发恒星的能量。目前我们已知的开发恒星能量最有效的办法就是戴森球，制造一个巨大的能量接收装置，把恒星包裹起来。然而我们向地球的四面八方观测，没有在宇宙中发现任何一个戴森球装置，这可能说明卡尔达肖夫的3型文明说是一个伪概念。进入到1型文明之后的下一个文明形态不是2型文明，而是零熵文明。有的朋友可能会说，不对啊，如果零熵文明存在，为什么我们也没有接收到零熵文明的信号呢？这就要继续讨论熵的概念。除了热力熵之外，
近些年还有一个越来越热门的概念，称为信息商。什么叫信息商？从信息论的角度来看，商是衡量信息无序度的量，高商等于混乱、随机、无意义信息，而低商等于有结构、可编码、可预测的信息。有学者提出，宇宙演化不是简单的物质演化，而是信息从无序向有序筛选的过程。刚才在介绍热力商的时候讲到了星系结构、生命、科技文明，这些都是局部意义上的商检。同样的道理，星系结构、生命、科技文明，它们都是有意义信息的产物，也是信息上的商检。假设一个文明在热力学上趋近零商文明，会产生什么样的后果呢？热力学商最低，意味着系统结构不会随着时间发生变化，所有的状态都保持稳定。在这种情况下，没有新的不确定性产生，因为一切都已知，信息商趋近于零。原来一个热力学意义上的零商文明，它在信息商上同样为零。零商文明的存在意味着他们已经知晓了全部宇宙的秘密，宇宙从何而来，最终命运是什么。零商文明不会与外界进行任何交流，只是默默地做一个宇宙的观察者。因为不再有信息流动，所以人类无法接收到零商文明的信号。过去我们总是认为超级文明会是一种扩张的文明，也许这个观点本身就是错的。真正的超级文明可能选择在有限的空间内极限优化能量与信息循环，而不是无限的外扩。外星文明到底在哪儿呢？零商文明是费米悖论的一个可能解。零商文明真的存在吗？这当然只是一个思想实验。既然是思想实验，那我们不妨更加放飞思绪。当一个文明抵达零商的境界，它们的存在已经超越了能量与信息，甚至超越了物理法则的本身。在那里，时间不再流逝，空间不再延展。零商文明不需要旅行，因为它们已同时处在一切地方。它们不需要交流，因为它们已与万物合而为一。也许我们仰望的星空并非虚无，而是被无形的智慧所充盈，只是我们用错了感官去聆听，用错了语言去提问。外星文明在哪儿呢？真正的答案可能一直就在我们身边，脚下的大地，呼吸的空气，乃至意识的最深处，等待我们用另一种存在的方式去抵达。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分享到这里，别忘了关注老明的频道，我们下期节目再聊。